台湾话艺术水阁好，国情解说两句仔，互你做参考。解文说字，观众朋友，今仔日是父亲节，国情来讲几句仔，甲老爸囝中间的关系有牵连的台湾俗语，互你做参考。头一句，民间咧流传一个故事，讲草蛇拖安公，草蛇拖安爸。故事真简单，煞毋知影讲。一家三代人住做伙，阿公人辛苦病痛真艰苦，老爸看到安尼无要无紧，逐工嘛是出去花天酒地啦。幼囡仔，这后生无几岁，5、6岁啊尔，咧看老爸对阿公安尼讲起来是真无尽心。阿公吼已经倒伫咧面床顶咧嗨咧惨，已经用要无气啊。老爸拢无咧要紧，无咧要烦恼呢。有一天，这个5、6岁的囡仔，甲老爸开嘴问讲：“阿爸，阿公安尼吼，万不离那零工，咱吼毋着原来爱甲伊发落好较周到咧，发落好较杂zwang咧，毋通互阿公安尼艰苦过，因为咱都无伊啊，总是爱拍算啊。这5、6岁囡仔就会晓想啊啦。结果做老爸，逐工天天醉，毋若安尼听着因囝咧问尔，竟然对嘴甲因讲：“迄哪有啥？”他我连讲，恁阿公若正经目睭徛落去个，我当用草树仔甲卷卷的，用草绳仔甲白白咧，甲拖来山来迄条就好啊。吼吼，即个话啊讲会出嘴。做后生5、6岁尔，煞甲因老爸应讲：爸，我甲你讲，迄草绳、草树仔吼，你甲阿公卷卷白白咧拖入去山内拼，倒爱搁捡转来呢。草树仔拼就拼，捡转来要创啥？连讲话你若老，我原来听我甲你卷卷白白的，怎拖来山内哩？所以即句俗语话故事，民间流传真久，就是讲草蛇拖安公，草蛇拖安爸，有效不效拢是家己的。讲到这，国正原来想到第二句话，即句话要来甲咱提醒家庭教育环境重要性。即句若布袋戏有咧看，歌戏有咧搬，往往拢真接讲。讲良生良子，好生百儿。国情啊，好哪会去生百儿？无敢会好母去交着男朋友？毋是啦，良生良子就是讲有传啦。好生百儿就是讲老爸若骁勇善战，袂输敢若好咧。百儿原来比较老爸无较输。即句俗语话咧讲诶，就是讲咱爱互囡仔一款好诶训练，一款咱想要甲栽培、甲培养诶家庭诶环境。头拄仔咧讲草蛇拖安公，草蛇拖安爸迄个故事，老爸就是无注重、无注重讲身体力行教囡仔道理的重要性，毋则会造成即个囡仔用即个话来堵老爸。若未来你望讲即个囡仔会正人，甲人有坐徛，比较你都无较输，咱就爱体会讲良生良子，好生百儿，毋是干那讲先天的环境血统有原因，后天要培养咱的囝儿。一个好的家庭的环境，互伊一个好的栽培，这个较要紧。